尽管秋雨不断，天气微凉，不过才刚刚落幕的 NLB 全明星台湾大赛就好像温暖的炉火，从台湾球迷的盛情到大联盟球星的热烈回应，都让台湾再度刮起一阵棒球旋风。而台湾可爱的球迷们除了为台湾做了一次成功的国民外交之外，也让人看到了棒球场上令人感动的传承与梦想，带您一起来聚焦。从踏进台湾的那一刻起，美国大联盟的球员们就嗅到了台湾这块土地的亲切。People everywhere, hospitable, enjoyable, knowledgeable, energetic. And we want to see you at today's game this afternoon. So come on out, show your support for the Taiwan team and also MLB. Again, thank you very much. We had an excellent time. 能近距离看到大联盟球星，球迷们都很兴奋。为了一件签名球衣、一个签名球，排队十个小时也甘愿。大联盟的球员们发现，台湾人喊出来的加油声，不只为中华队，不只为王建民，台湾球迷的可爱，来自于他们真的爱棒球。这一件要永远保存，不会穿的。今天很高兴拿到肯诺的球，直接由他送给我，因为我是他的忠实球迷，而且他表现非常好啊，还是今年的全垒打王，我对他的那个崇拜非常的高，拿到他的球真的非常的爽。The fans never sat down; they cheered for every play, no matter what team. You know, great fans. It's awesome to see them here. Enjoy the culture.大老远飞越太平洋，球员们当然不能错过体验台湾的机会。这群平均身高185以上的大联盟好手，走在华西街夜市里，就像一堵流动的墙。无可否认，大联盟的球员因为王建民更认识台湾了。不过对洋基队二垒手 Robinson Cano 来说，还有另一层渊源，因为他老爸正是当年中华职棒统一狮队的洋头阿 Q。田弄对台湾的热情并不陌生。大联盟来台与中华队的五场比赛，创下7万人次进场看球赛。台湾球迷用力地挥舞着加油道具，场边的喝彩让大联盟官方宣布一定会再回到台湾。来台八天，除了比赛还有满档行程，球员们的脸上始终挂着笑容。打完高雄最后一场比赛，中华队的团体照里还多了两位洋面孔，看得出来他们真的疯台湾。美国联盟的明星队呢？